与他正面竞争这个席位，所以这一刻马丁开始慌了。他以为马奎斯会同意杜卡迪的建议，去奔马车队，获得与厂队不相上下的资源，但马奎斯的态度十分明确，那就是进厂队。在各方势力的拉扯间，意大利站拉开了帷幕。首先开始的是冲刺赛，驾驶 GP23 的马奎斯超越了驾驶 GP24 的马丁，随后马丁摔车退赛。不过，杜卡迪总监积极的举动做得滴水不漏。他先是安慰了马丁，然后再前往马奎斯的维修房表示祝贺。或许看到这里，大家还是没看明白杜卡迪究竟要选谁。那我们不妨先继续看看周日的正赛。正赛中，巴格尼亚领跑，马丁位居第2，尼尼第3，马奎斯第4。如果以现在的排名完赛，那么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但是问题就出在了最后一圈，尼尼干净利落地超越了马丁，把马丁挤到了第3位。在比赛结束后的马丁的车载视角上，我们可以看到